用专业眼光看电影，拒绝过度娱乐化。大家好，欢迎收看何止电影。在太子家，童年的太子和阿志正在屋里玩游戏，地上到处散落着衣服和玩具，两人从客厅玩到房间，又从房间的衣柜里跳了出来，没有大人的管束，两人无拘无束，自由极了。玩累的两人回到客厅，一个趴在坐在客厅抽烟的侄子背上，一个趴在侄子的腿上。侄子是阿志的妈妈，两个小孩的靠近也没有让侄子停下手中的烟，他夹着烟在瓷碗里都落着烟灰。太子看着侄子的脸，手往上举着。某天正在玩游戏的太子推开衣柜的门，却发现地板上没有乱七八糟的衣服，阿志和侄子也没有了踪影，空洞洞的屋子只剩下太子一个人。太子的爸爸告诉太子他们都离开了，太子不理解，他问向爸爸永远吗？被女儿问题问得一时语塞的爸爸留下别再想他们了这句话，结束了与女儿的聊天。十几年后，长大的太子亭亭玉立，一个人独自生活，在超市干起了收银员的工作，而太子的父亲早在几年前去世了。这天太子照旧在超市工作，给顾客结完账后松口气的太子一转眼就看到一旁未婚夫山信太郎对他挤眉弄眼。山信太郎是超市的销售员，比太子要老上几岁。工作结束后，太子和同事吉孙坐在超市后面一旁的椅子上休息，一脸八卦的吉孙询问太子他和太郎之间的近况。太子平静地回答道，我们要去见太郎的父母，只是去见一面。吉孙疑惑着说，一般都是男方到女方家见长辈，但是你没有长辈。正在两人说话时，太子远远地看到了马路对面有一个男人，那个男人似乎也看到了太子，太子被看得不自在地扭过了头。晚上下班后，太子和同事们告别，解开了自行车的锁，正准备离开，不料一个男子挡在他的面前，正是白天的那名男子。男子高兴地同太子打了招呼，并向太子介绍了自己的身份，是我东元志，我们以前住在一起过。见太子不说话，阿志走上前比划道，你不记得了吗？我们当时就这么搞。太子依旧不说话，不过这次他踩上自行车奋力地离开。见太子离开，阿志在后面穷追不舍，并大声喊着太子让他别走，最终太子还是停下了车。两人来到一家居酒屋聊天中，阿志得知太子的父亲去世了，太子至今一个人生活。听到太子单身的消息，阿志高兴地喝起了手中的酒。太子问到阿志的近况，阿志如实地告诉他自己也单身，而母亲侄子和一个男人住在奇遇。阿志感慨着说，我们只住在一起不到半年，但是你知道吗，一切就像发生在昨天。太子没有接他的话，用完餐喝完酒后，太子准备和阿志分道扬镳，但阿志却不这么想，他委屈地求着太子让他住在太子家。太子没有丝毫动容，面无表情地骑上了自行车。阿志在后面一边追着一边说，我知道你家在哪，我去过，你的邻居和我说你在超市工作，反正我要去你家。也不知是阿志的哪句话劝动了太子，太子停下了自行车，并载着阿志回自己的家。路上两人被夜晚巡逻的警车追赶，因为一个自行车不能两个人骑，无奈之下，太子骑着车走上了崎岖不平的田间小路，磕磕碰碰下两人摔倒在田地里。两个人调整了姿势，平躺在田地里仰望着星空。太子告诉阿志，自从他们走后，自己的生活都变了。休息过后，两个人回到了太子的家，看到熟悉的家具，四处参观的阿志感慨道，好多回忆，我以前总觉得这所房子很大，但是现在长大了就觉得看上去一点都不大。我没有说它小，你别介意。随后阿志看到了一旁的柜子上摆放着太子父亲的遗照，他低着头若有所思，跑到厨房找太子，并问他，安子ちゃん今幸せ？そうだね、幸せだよ。そんならよかった、本当によかった。よかったなんて簡単に言うな。父の部屋の後ろに布団あるからそれ使って寝て朝には帰ってよね。深夜久久无法入睡的太子来到厨房喝水，他呆呆地望着眼前的池子，就像是在考虑一件大事。接着太子推开阿志睡着的房间的门，并躺在了阿志的身边。早晨太子边剥鸡蛋边问阿志，你可以帮我找我的妈妈吗？
就是被你们赶走的那个，我快记不得他是什么样的人了。阿志答应了，随后就帮太子安排了一场节目。节目上，太子见到了自己许久未见的母亲，田中一代，现在有名的料理师。活动结束后，太子和亲生母亲田中一代女士来到了休息室，阿志也在。一代告诉太子，这里面有一些事情是真的，有一些不是，我需要更正一下。我发现丈夫出轨的时候，我没有哭，也没有很痛苦。乡下的生活很枯燥，我和我丈夫之间没有交流，他的出轨让我有了离开的勇气。我当时问过你，想不想和我走，但你拒绝了，这就是我离开你的原因。告别一代后，太子和阿志两人来到居酒屋。太子喝了许多的酒，他不接受亲生母亲坦白，他不认为自己的拒绝是母亲离开他的理由，母亲是不愿意带他走，并不介意将自己从记忆中抹去。回到家后，太子又从冰箱里拿出两瓶啤酒，他嫉妒阿志有母亲的陪伴，阿志却不这么认为。他说，我也害怕他有一天会离开我，他经常在外面过夜，所以我想他是不是不想回来了。我五年级的时候，他有一周都没有回家，只留了许多零食，然后我就想，看来他走了，尽管他最后回来了，但我肯定他有丢下我一走了之的想法。太子沉默了，因为他也不知道此刻该说些什么。阿志毫不在意太子对他说的话会有什么评价，他笑着看着太子，而后挪动了身体，紧紧地抱住了太子，太子也抱住了阿志。这一晚他们在一起了。第二天，太郎带着慰问品来看望太子，阿志光着上身开了门，原本微笑的太郎立马变了脸色，他有点不确信地问，辻さん、安子さんはいらっしゃいますか？ちょっと待ってください。すいません。过了一会儿，太子急匆匆地穿着外套出来了，他解释道，我就是喝醉了而已。屋子里三个人的气氛略微有些尴尬，阿志选择离开房间出去透气，剩下的太子和太郎则一边吃着橙子一边聊天。太郎向太子询问阿志的身份，他是你一直没见到的哥哥吗？不是。那是你的亲戚吗？不算，是他帮我报名参加节目的。听到这儿，太郎松了口气，毕竟他和太子就快结婚了，突然冒出一个男人可不是件什么好事。这时阿志冲了进来，他想让太子借自行车给他，因为侄子失踪了，离开了增田先生，他要去找他，但太子也要用自行车。就在两人僵持不下时，太郎提出自己可以开车送阿志。这时的太郎对阿志已经放下了戒备，自然也愿意伸出援手。另一边，离开增田先生家的侄子抱着行李坐在椅子上抽烟，不知道在想什么。这时一个老头走了过来，他关切地问道，那あんた何してる？二時間前にここ取った時もいたけど、誰か待ってる？誰も待ってないけど。じゃあ何してるの？いや、ここら辺にパチンコ屋なかったかなと思って、ちょっと手持ちが寂しいから増やそうかと思って。ここにはねえべ、隣町にあんじゃねえか。そうなの？それでずっと座ってんのか。どこ行こうかなと思って、あんまお金ないし。行きたいとこあったら俺が乗せてってやら。老头好心地让曾子上了车，曾子就这样跟着老头走了。几天后，太子根据地址找到了一代的家。这时一个短发女孩推着自行车从家里出来，太子追了上去。短发女孩停下了车，看到面前气喘吁吁的女孩，短发女孩认出了她，就是在节目上和自己的妈妈重逢的太子。短发女孩简单地介绍了一下自己，我是佐伯亚丽莎，佐伯是我爸爸的姓，田中一代是我的妈妈。随后两个女孩找到了一处长椅坐下交谈，虽然两人是同父异母的姐妹，但她们却相处得十分融洽，简直就像是一见如故。亚丽莎把自己的联系方式留给了太子，因为不久后亚丽莎就要出国留学了，她让太子有事随时打给她。接着两人相互告别。回到家后的太子看着桌上摆放着一代的食谱书
和亚丽莎联系方式。台词想了很久，拿起了手机通话阿志。他问阿志：“あんたはなんで私に会いに来たの？”“なんでって、ヤスコちゃんのこと思い出したら会いたくてしょうがなくなったんだよ。”“私に会いたかったんじゃなくて、私の家に来たかったんじゃないの？”“それもあるけど、なんていうか、ヤスコちゃんも家も。”あの頃あったもの全部にだよ。それに会いたかったんじゃないかな。そこには直子さんもいるのよね。まあそうだね。私直子さんに会ってみたいな。え、じゃあ今度一緒に行く？見つかったんだよ。隔天，太子和阿志一起去了侄子新的住所，是上次和侄子搭话的老头家，和增田先生家只有一站的距离。太子见到了侄子，但侄子显然不想和太子说话，转身进了房间抽烟。阿志想让侄子回增田先生那，但老头不愿意，只让侄子写信给增田。坐在一旁的太子喝了口水后突然一阵不舒适，他冲进卫生间呕吐了一会儿，出来后侄子站在旁边递给他一条毛巾，问了一句：“怀孕了吗？”太子吓得赶紧买药回家，正看说明书时，亚丽莎一声不吭地来了。他是来为那天对太子不好的态度道歉的，太子并没有放在心上，并让亚丽莎住了下来，还告诉了他自己怀孕了。和亚丽莎住在一起的这段时间，太子教会了他做饭，两人就像亲姐妹一样相处着。侄子在老头家并没有待多久，因为他看到老头钱包里有一张结婚登记表，他选择了离开，并来到了太子家。太子对侄子的到来并不欢迎，他拒绝了侄子做的晚饭，自己从冰箱拿出冷饭吃。阿志得知泽者到了太子家，他也紧跟其后来了。于是阿志、侄子、亚丽莎三人住进了太子的家里。这晚太子告诉了阿志自己怀了他的孩子，阿志愣了一会儿，随后上了太子的床，躲在被子里。太子以为阿志是不希望这个孩子的到来，阿志却说是惊喜，并让太子抱抱他。过了一会儿，阿志又说：“不知道为什么，但我觉得很难过。”阿志喜欢太子是真的，也不是无法接受这个孩子，只是隔在两人之间的还有他的母亲，还有一些连阿志都说不清楚的东西。他不知道他还能和太子在一起多久。太子醒来后就看到侄子坐在客厅喝酒，太子问他：“你还记得你那时候住在这里吗？还记得我爸爸吗？”“记得。”当太子问到侄子是如何和陌生人住在一起的时候，侄子没有说出真相，只说自己能分辨出好人坏人。太子疑惑了，他坐在侄子对面，问他为什么离开增田先生，难道增田先生对他不好吗？侄子说恰恰相反，他是好人。太子还是不明白，他抱怨侄子他们的离开改变他的生活，也是在那个时候彻底了解了自己的父亲是个什么样的人。太子的父亲要的不是伴侣，而是一个能帮他操持家务的人。在他的第三个女人右妻奈死后，太子的父亲沉迷于喝酒，每天喝得烂醉如泥。突然太子的耳边响起了父亲的声音：“雪呢？殺したの？俺かな？”太子走到厨房，自言自语地和已逝的父亲的幻影聊天。不明所以的侄子喝了几口酒，又看了几眼太子。恰好这时阿志来了，缓解了尴尬的局面。晚上阿志看到亚丽莎在厨房做菜的样子，不由得打趣他。两人欢声笑语的一幕被太子看在眼里，他开始胡思乱想，他认为阿志可能不喜欢他了。晚上下班后，太郎开着车拦住了太子，邀请太子去了一家宾馆。太郎试探地想和太子发生关系，太子恐惧地逃了出来。回到家，看到玻璃上倒映着阿志和亚丽莎的身影，太子的心像被刀割一般。大家这时都没有意识到太子的异常，亚丽莎甚至贴心地递给了太子一杯水。回到房间换完衣服的太子看到侄子在父亲的房间翻动衣柜，察觉到太子在身后，侄子也没有半点局促，十分自在地聊起自己和太子的父亲。太子问出来一直压在心底的问题：“你还记得你走的那天吗？是我爸爸叫你们离开的呢，还是你就像平常一样起来就走了？”侄子没有回答他。太子追到客厅，他看着侄子，侄子则坐着喝酒。不明所以的阿志像平常一样问太子是否需要水果，太子却说：“阿志，你可以和亚丽莎在一起，他好像很喜欢你，不用在意我。你虽然是我孩子的父亲，
但你是自由的。太子的这一句话把亚丽莎和阿芝给说懵了。亚丽莎想要辩解，这时侄子突然笑了起来，他说，我记起来了，你爸爸真的是很好的人，他说我可以永远在这里住下去，但他的妻子回来了，他妻子甚至说我们可以住在一起，但我觉得这是不对的，不能让一对夫妻照顾我。太子的情绪在这一刻爆发了。嘘つき、忘れたなら忘れたでいいから、嘘つかないで。嘘じゃないよ。あんたが来たから、私の母親は出て行ったんでしょ。あんたは私の父親と恋愛してたんでしょ。シラフになって思い出してよ。あんたが家を壊したんだから。あんたなんか自分を受け入れてくれさえすれば、誰にだって身を任せてきたんでしょ。说完，就抄起桌上的水果向侄子砸去。就连阿志和亚里莎都没有避免地被太子一通臭骂，三个人最后被太子用扫把赶了出去。深夜，太子坐在床边，久久不能平静。阿志靠在他的门外，袒露了自己的心声。俺、安子ちゃんとだったらできると思うよ。普通の生活。听完阿志的坦白，太子红了眼眶，最后还是接纳了阿志，和侄子亚里莎和好了。某天睡醒后的太子发现侄子又离开了，他的行李也不见了。太子跑着去追侄子，大声质问侄子，这次又要走了吗？侄子看着他没有说话，继续往前走。太子又连忙追上，并拦住了侄子的去路。他问侄子，这次又是为什么？为什么离开？侄子想了一会儿，告诉太子，我只是觉得差不多是时候了，就像下雨之前会打雷一样，你知道吗？每次我待在一个地方，总会有人出现，然后扰乱这一切，所以我就会先离开。你的亲戚也来过，就在我离开你家之前，这就是我当时想走的原因。是他们让你走的吗？不，是我自己。他们说，你爸爸也想让我走，所以我在他开口之前，就离开了。太子仍不放弃，侄子说，现实一点吧，我当时没办法带你，你那么小，而且你的爸爸那么爱你，对你爸爸来说你是最重要的，一直以来都是。看到泪流满面的太子，侄子走到他面前，抬起了他的手放在自己的胸口，你以前喜欢这样摸我，那样你就不会哭了。侄子哽咽着问他，那我不想いつまでこんな生活するの、漂うような生活。悪くないよ。ちょっと私は勘がいいんで。そうすると嫌な目にも合わないから。あんた不安なんだろうけど、何かが始まったらもう終わるってことはないの。どんな風にしたって切り抜けられんの。なんとでもなるんだよ。ね、連れて行っちゃえばよかったね、昔のあんた。没过多久，侄子因为咳血去世了，亚丽莎也出国留学了，整个家里只剩下肚子越来越大的太子和一心照顾他的阿志。两人将侄子和太子父亲的东西全烧了，就像要同过去说再见，开始新的生活一般。之后的一天，从外面买完婴儿用品的太子回到家，叫了几声阿志，一直没得到回应。随后他来到阳台，皱了一会儿眉头，然后眉头舒展，露出了微笑。月与雷是安藤寻执导的剧情片，于2017年10月7日在日本上映。
该片由作家角田光代的同名长篇小说改编，讲述生活如浮萍的女子侄子和儿子阿志，以及这对母子跟过去住在一起的男子的女儿太子的故事。一个缺乏安全感的少女，一个四处流浪的单亲妈妈，一个只相处一年半的青梅竹马，一个被束缚的同父异母的妹妹，一个即将到来的新生命。影片展现了每个人关于离开或被抛弃的理由，每个人都有自己的说辞，但每个人都无法说清到底什么才是真正的爱。收留侄子的老头问，你这样的女孩跟着我干什么呢？你是我生命中最美好的事情，你让我想哭。在影片里，月和雷仿佛成了事物的对立面，既互相对抗又无法分离。月来临的时候夜是孤独的，而雷的到来意味这个夜会更加的寂寥。何止电影，让我带你看透电影的一切。我们下期再见。